台湾基督长教会设立教会历史影像特刊。这是2015年1月教会礼拜堂甲副堂的相片。西教会创设伫1879年6月，教会发展的历史大约会当分做3个时期。第一个时期是1879年到1910年，称作加东仔教会的时期。第二个时期伫1911年到1951年，伫大东路称作车头教会的时期。第三个时期是1951年到现在，称作延平路礼拜堂的时期。1964年到1970年，杨清源牧师受聘来西丽教会担任第7任的牧师。这是杨清源牧师封牧就职的相片。这是杨清源牧师甲朱义学的师生合照的相片。1965年7月初4，西丽教会有去参加伫台南基督教释教100周年的庆典。这是青少年团契迄阵去梅山佚佗留的相片。1967年的圣诞节赞美礼拜的听序表。1968年，西丽教会母囝教会有举办西元长节灵修会。这是释教90周年母囝教会联合长节灵修会的邀请函，用白话字写的。释教90周年伫1969年9月25日，杨清源牧师任内举行。这是释教90周年的感恩礼拜听序表。这是吴义峰牧师受邀倒转来，吴义峰牧师后来改名吴义勇。这是西丽教会以前的牧者蔡良全牧师。这是受敬重的杨树勇牧师。这是释教90周年迄中间的献诗。这是释教90周年迄当阵的合照中间放大。1970年，杨清源牧师
是西丽教会的牧职，中会派林宗尧牧师来接小会议长。1904年到2005年，王永武牧师来担任西丽教会的牧者。这是王牧师就任西丽第8任牧师的就职纪念相片。伫过去影印机还无发明以前，教会的听序表通常是用油印机去钢板来写才搁印的。这是1971年圣诞庆祝会二轮甲启隆教会转来舞会联合庆祝的听序表。1972年圣诞节的11礼拜听序表。这是过去的福音传单。王永武牧师在世的时阵，每年拢会寄即个批互伊的好朋友，也是牧养过的教会，包括西丽教会。这是郭明生长老较早做执事的时阵，写有关王永武牧师甲伊弟弟的故事。1975年到1978年，谢福元牧师受聘担任西丽教会第9任牧师。这是谢牧师的牧师聘书。这是谢牧师就职西丽教会的纪念相片。1975年8月12日。1975年的圣诞节庆祝已经有较简化。这是1977年西丽教会甲西丽浸宣教会做伙联合国外节的联合礼拜听序表。这是圣诞庆祝会的相片。这是表演节目应该是主要。较早还佫有布里来做即个一场一场演戏中间的录用。这是谢福元牧师咧教主日学。这是主日学上课的相片。这是廖牡丹长老咧教主日学。
这黑白的相片是自从会长老迄阵担任主要教员甲校长期间所翕的。这是自从会长老担任主要校长带囡仔去到伫西丽大家堂去遐做野外活动。1977年，迄阵西丽教会青年团契有发行青年人的周刊。1978年10月，赵福元牧师全家有伫9个礼拜长头前合影。这是赵福元牧师甲牧师娘伫礼拜长头前的相片。这是赵福元牧师娘吴超美牧师娘伫即个西丽美术馆头前翕的，迄当阵还佫有一个小鱼池，甲日本式的造景。这是1992年谢福元牧师是西丽教会的请示函。谢福元牧师的家族相片扫墓的时翕的。